们拜火炮游戏今天要进行到最后一趴啦。那最后一趴呢，我们今天要玩点不一样的啦。我们今天要玩的就叫 Dive。我们来看影片。影片。影片介绍影片啊？对，哦，这是进广告，又要再进一次，对吧？十分钟之后再见。Jack, yeah. Whoa, why did you do that? Like this. Ultimate Fighting Game Tournament 8 is proud to announce Dive Kick, the most amazing fighting game experience on the planet. 最好的游戏，虽然是那个讽刺 A 一的，对，他是在那个 No Two Buttons， Dive the Kick， 风险，太好笑了，太好笑 ，Two Buttons。Born and raised in a small town known as West Philadelphia, after trouble brews in their neighborhood, two youths move in with their uncle Sensei, where they learn hands are useless and dive kicks are everything. Everything. Super cool. Ow! Useless adjective modifiers, super ultra ultimate sex turbo magnum chihuahua bear testosterone arcade edition. No, two words.At the start of the round, dive into the air with the dive button, and time your descent with the kick button. The first hit wins. Each dive kick does 1 billion damage. 一万伤害。I know what you're thinking. How do we come up with this stuff?我们今天就是要来玩。你们没喊啊？Dive那个当初会做这个游戏出来，就是原因在说那个有一代的快打出了云跟羊这个角色。对。然后他们的招牌成名技就是那个空叉、空叉、空挑、空叉、空叉。然后因为很 OP， 太强了，太强了。然后老外就做这个讽刺的影片这样子。对，里面就讲啊，他们的那个老师告诉他们说，手是没有用的，你只要会 dive kick 就好了，还会跳跟叉这样子。对，你只要会 dive kick 就可以了。真的是哦，好，那这个游戏有在 Steam 跟360 PS3 都有。它居然还是正式的游戏，是正式游戏，还有在比呢。它是先集资，然后它在几个比赛先让人家试玩，后来大家都觉得很喜欢，它就正式有正式比赛，有比赛啊，有应该去年还是前年你去国外比的时候。今年还有，今年都还有，对不对？西欧也有啊，西欧也有，就还有这个比赛。我记得他们有特制的 joystick， 就是只有两颗，两颗很大颗，很大颗的，就这么大颗，这么大颗。我看到影片，真的有红色跟蓝，一个跳一个踢，一个跳一个踢，对，很有感，很 feel 啊。那怎么前进后退都不要？不用，你前进就是靠那个角度，踢的角度前进，对。然后你跳按两下，你会往后跳，就是往后退。嗯，就这样，没有别的。我觉得小象跟 Yolo 先示范一场。我完全没有玩过。没有，没关系。没关系啊，就很简单。就很简单。我等一下，可是我也没有玩过这个版本呢。好，我们进游戏画面。好嘞，好嘞，好嘞。Yolo， 你是左边还是右边？我是右边的，我已经选好了。你已经选好了。可是我想要换角色，不行。因为我也想要。来，继续用那几个。对吧？你们回到前面上一步啊。黑色好了。从头到尾就打。Thank you。我这角色看起来都还蛮强的，你看我的角度。每个角色的踢的角度不一样。你说内裤颜色。我先试一下哪个是跳。有一个是跳。OK， 我先试一下。蓝色是跳。蓝色是跳吧。One。哦，不是。Yolo， 你是女生吗？哦。然后跳按两次会往后吗？没有、啊。那个女生跳，刚刚卡奎奎是能看哦、喔，啊、好丑、喔，好丑、喔，我的妈呀！为什么没有踢啊？没有，是踢啊，是踢是往后跳，如果在地面按踢是往后跳。对啊，然后对跳跟哦，我会了，哦 ，OK， 赢了，不是，我跟你讲，跳是这个游戏哈，又来又来 ，OK， 来来来 ，OK， 我会 ，S 哇，我会玩的，我开窍了，我开窍了，为什么一场就决胜负了？哎，我赢了，哎，不是应该五个灯吗？不是五个灯吗？那可能要调一下，哦，可能要调，对，应该会有个调。我看看 ，remain， 哎，上面是写五个灯的，对。对啊，它显示五个灯。对，上面是五个灯。对，可它四个灯开始了。哦哦，对对对对。哦，四个灯开始。哎，莫名其妙。好强！要是这个游戏哦。莫名其妙。运气太好了，你。马上
啊 ，Game of B 也可以。你们连立回的时间都没有、啊。第一次我才刚玩、啊，我还没有玩到，刚玩一分钟，马上吊打一个 Game of B。好快的游戏哦！来喽，来喽，来喽，我要跳喽。对不起，哦，这个有错，为什么？不是，我要听啊！对，like again， 好，我们现在决定一下，说我们要怎么，我要来怎么样进行比赛啊？因为我突然不知道要怎么分组比较好。我想想看啊，一男一女组队，不是要一人按尼克按钮吗？因为这样子，因为手把太小，太小，对对对，所以。那还是一样啊，找稻田氏啊，一男一女，跟我们上次一样。好啊好啊。哎呀，就是一个男的，一个男生跟一个女生组队，然后这样子一组打一组。好、哦。哎、欸，好，那你先选好了。我先选吗？哎呀，你先选你的队友。我的队友啊，让女生挑好了。啊，让女生挑，对 对, 對，有道理，有道理。从叶子先。Game B。你要被屌打，你还要这样？真的吗？要不然我真的换优了好了。好，真的、啊，是不是？哎、欸，真的话术攻击呢？话术攻击，对，OK 的。你怎么先把好的挑走了？照我照我照我被三个女生围了。你们要吃啊？啊，那罗密欧就跟啊，就好像捡剩的啊。哈哈哈哈哈！我真捡剩的。真的。哎，免得委屈你了，谁看到必真的委屈你了。剩的是那个吧？可以，没有啊，我第二啊。好，那要怎么开始打？我想看。哎、欸，我要先跳出吧？为什么不让我跳出啊？没有，我看到。所以你一直输，没有啊？我这边的。OK OK OK。那我们谁先打谁？女生先打女生还是女生要打男生？哦，女生先跟女生打，女生跟女生打。这游戏我是觉得女生跟男生打什么都没有差，其实没什么差，对，就两颗，就两颗而已啊。对啊，搞不好你也屌打 Game of B 的，哎，你们同队的啊，你也屌打 Game of B 啊。好，那从叶子先开始好了。那叶子跟我要打谁？我要屌打 Game of B。好，来来来来来来来 ，OK， 点马上屌打，谁先打谁先打。他要吊打 Game of B 啊！好，他要吊打 Game of B。那我们就跟他打哪一颗、啊？可以啊，搞不好你吊打我。这个是我吊打 Game of B， 你吊打我，那你就是最强的。我数到三，我们一起玩。你要先跳再跳。如果你在地面，他就开始心机，他会往后退。哦，这有的角色不大正经哎、欸，有风暴老板是啊？有风暴老板 ，Rockman 啊，有 Rockman。这角色不大，好好笑。他角色他们有很多有没有角色啊？后面有开放 DLC， 真棒啊！酷。我看蛮多人选。他说有个长得像贾伯斯的。是贝里。有贾伯斯的。圣骑。哎，叶子是 EP 还是 OP？ 他是 OP 右边的。OK OK OK。好，宝石就选你的特效啦。特效。通常都选那个两个红色那个，你那个就最强，那个什么属性都加。哦。Die。Die Kill。是没的。哦，你是选距离比较远。就是他那个插的那个锯、用不到就会死了啦。然后这个他把那个冠军腰带，哎、欸，感觉他距小象那个距离好远啊。对啊，他看起来好强、哦。对啊，你的幅度感觉是不是有点低啊？不要怕，他腿看起来比较短。哎、为什么我是四个灯，他是一个灯，他是五个灯，我搞不懂哎、欸。应该是角色特殊效果，不是，应该不是吧？这也跳太高了。哦，对，有一些角色角度比较小，就会跳比较高。嗯。哦，悲伤也太悲伤了吧，跳超高，悲伤要平手了，要平手了，快点快点，叶子加油！快点！哎，没有啊。哦，他赢了。为什么？因为时间到时候你离中线比较近。哦。还是这样，还有分中线。我觉得我看到中线，我觉得我还没死。被踢到屁股了！踢爆你啊！为什么那个？对啊，为什么？没有，为什么是灯？灯是这样子。对啊，为什么灯会这样子？好怪啊！那个灯是表示会不会是角色赢的局数啊？对啊，怎么设定？不可能是角色吧？你没有试过对不对？我没有试过。设定。我昨天忘了先去研究一下。老实说，我没设定过。AI difficult 五 round 对啊，我刚看到五 round 了。哦，对啊，五 round 对啊。对啊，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哎 ，two button 哎 ，two button menu 那个应该 two button menu 应该没有。不是 online 不是也不是，这也不是 control 也不是 ，out 也不是，会不会是角色的关系？应该是角色的关系，因为前第一场玩的时候并没有那个灯数是平均的。对啊，灯有差吗？我觉得是应该角色的关系，可能因为有角色太强，所以灯要赢比较多场，被害那个了吧？对对对。乱
可是我们如果选一样角色，可能也是一样。你说那个要不要选一样的角色试试看？好啊好啊。好，选什么？你要选哪一只？我选这个好了。看起来超奇怪的，威胁头，超奇怪的，啊、好烦的角色、哦。为什么要选这只？你有穿裤子吗？特别怪，超丑的，没有裤子。Oh my god! Kick。好，那我们这一场算正式喽。好。绿。还可以挑颜色啊、哦，这么棒。奇怪啊，好猥亵的角色，啊，又被变态，又被变态，真的，我有回去买了。你不是说那个直播没有游戏了？哎、欸，为什么还是？对啊，还是一样嘞。对啊，好怪啊、喔，我搞不懂。还是说是宝石的关系？你不是啊，宝石有可能是宝石，不是宝 石，不是吗？那我好烦的一个角色，我还是恶脸角色。哦，他是往后飞。啊，哦呦，哎、欸，有有有有。哦、oh, 啊，屌打 Game B 啊！怎么会这样子？我不适合玩这个游戏了。EVO 亚军在这边被屠杀。哎、欸，夸张了，这个是怎样？都果然证明能隔行如隔山。哎、欸、，Game B， 有没有力挽狂澜的机会？哎呀，跌倒了啦！这怎么办？总算有了。我跟你讲，这样算二比一，然后就哎、欸，那尾巴会倒盐巴哎、欸，超棒！收顶，收顶，收顶！结果这样子是小象赢哦。对啊，这真的是二比一呢。我不是选两个石头的，我是选两个石头的。对啊，所以我有在考虑说是不是石头的問題。我搞不懂哎、欸，要不然你要不要选两个石头看看？我选两个石头啊。对啊，来，但是还是要从二比一开始啊。我觉得跟石头是木，因为现在看不到聊天室，聊天室一定有人玩过。有人说好像是宝石的原因。宝石啊、哦，哎呦，对，有看到是宝石，是宝石，真的是难过。对啊，那就选一样的宝石啊。对啊。對啊还是戴一个红色好吧？红色，都选这个。我们这时候向观众求救。哎、欸，都选红色的话，可能是有意思。右边那个是什么啦？帅。太丑。Wolverine。右边那个透露了一个很讨厌。没有爪的金刚。还是一样。没有，要分数就一样，分数就一样，对，所以很红色就只要赢一局而已啊。哦，因为伤害比较大啊，好好，可能是。我的，我的，我靠！哎、我真的是很难过啊。我觉得应该是我们不要选红色的，哎、欸，不要选红色的，应该要选对，选其他，不要选红色。还是说他有没宝石的选项吗？不知道，看看，刚刚看，反正就如果没有的话，就小象刚刚那个白色的宝石就五个灯，换一个，哦，对，反正现在对，现在平手，我觉得应该是没有宝石就可以了，对，没有宝，看有没有没宝石的，好，好了，可以正式开始啦。为什么我刚听到 Game B 的名字是我听错了？对啊，我刚好也听到了，没有啊， Game B 你是这一只是这样。啊，有点像啊，黄色的 Uncle Sensei， 因为手上穿的是鞋子，所以你们两个都选，我要选 Dive。都选白，都一样，都选一样的，都选一样的，都选一样的，这样应该可以了吧？这样应该可以吧？讲决胜负了，好，好，非常的决胜负了。他用脚踢，他用手踢，他是用手踢的，哦、这是我的，他是用倒立的就对了。这是很多人选啊，我这我这人是个常出现，好像是墙角有印象。嗯，对，成功了就可以了。OK， 一个最选的概念，你看。我觉得他们在踢的时候都会讲这色话。冲啊！你们两个是在那？你们在干什么、啊？跳绳啊！啊！哎！头会变大哎、欸，大头阵，大头阵，拿了EVO亚军之后就大头阵。椰子、啊，到脚了，椰子，应该是手。刚好啊，椰子。这角色好不正经哦。真的。哎！哦、oh, ，没事，哦、oh, ，发动那个了，哦、oh, ，发动那个气条，下面有气条，啊，踢爆啊，头越来越大了，怎么越来越大了？你看那个头，那头哎，超强，超强，超强，看我的突袭，它越来越大了，那个头，我不懂啊，我不懂，好难理解哦。死啦！刚开一集就死了，我的天哪！为什么大头都能把荧幕给占满？我知道怎么玩的，我知道怎么玩、啊。守在那边，我等下再来吊打你啊！好，okay, 优罗跟那个罗密欧，优罗跟罗密欧，对。OK， 选跟叶子一样的角色，你要换角色吗？换一下，还蛮想换的。我是哪一只？你是左边的，你要换吗？嗯。
等一下我先试试看。OK OK， 先试先试。OK， 要不要换？要怎么踢啊？就有一个是跳，另外一个是踢，这个是踢，就两个按钮而已。对，然后如果你在第一要跳的话，我会往后跳。因为他这样没有跳，你看。有啊有啊有跳啊，跳就是有跳啊。不是，我说他没有踢啊。你要跳之后按 B， 你要跳之后按这个，你要按 B。哎，靠呀！走在那边到啊，这不算啊，这不算。不是，他是这样哦。对，跳，你看啊，你注意看啊。你看，那就没踢啊。按另外一颗，有啊。也没有啊。红色那颗啦。红色那颗就没有啊，然后红色那颗脚会发光，不知道为什么。对啊，没有啊，我刚刚就给踢，这不就踢出来了？可是刚刚真的没有啊。他可能到下降到一个角度，他才踢。没有没有，随时都可以踢，只要在空中就可以了。你看是不是真的不行？你看啊，有啊，就是要按一下，马上就放开。也不是，我看不到。还是说要连着按啊？好像是啊。哎，不对，我按一下就可以了。然后换直接换你的红色按钮是不是按住了？对啊，不要按住应该是可以的，要不然你就换一只角色好了。好，换一只角色好了。哪一个？哪一个？还是那一个没穿裤子的。这个。OK OK OK， 好。Versus。OK OK OK， 开始啦。要选英文哪一种？哎，我本来想选那只。你也可以选啊，你也可以选。其他智障点。可以可以可以。这长得好像童神哦。哈哈哈哈哈哈！童神，完了，这个我一定告。还蛮帅的，有点帅，我还不告诉你。没什么搞笑的，这个好了。啊，又是一个公然猥亵头。OK OK， 把选一样的，选这个，选这个 OK， 选这个，选这个 OK OK OK。所以有我是颜色，哎，我是胖子。哦 ，Mr. N， 行，好，来，注意。好，我们的优罗，这胖子也蛮常见的。对。有时候看会有人用这一支，啊，优柔是右边的胖子，然后好小啊，好小，罗密欧是猥亵头，好红的啦，为什么那么小啊？哦，他一定也是赢了之后才会变大只，哎哎哦，我以为我输了，我以为我输了，奇妙传道，我以为我赢了，哎哎我哎哎力回力回，要按第二颗啊，力回，我会玩这个游戏啊，我觉得我应该 A 要压 ，OK OK OK OK， 要压住是不是？他还可以往上飞哦，好厉害哦！但是你还是要输。来喽！第一回啊！哎，注意！我还可以先即兴，你看我已经抓到这个游戏的精髓了。什么即兴啊？什么即兴？你就一直踢就好了。对，你就一直踢就有了，然后你就要死了。我开场就要踢过去了，我开场就要去了。第一也没有啊。讲那么有自信，讲老半天。看什么？我刚刚还喷过哎。有，我看到了。有没有看那个正面？有看到正面？哎。来趁机吃一下豆腐。好了，又可以来吊打小象了。OK， 好，我们选选角。啊。来一个，看 OK。我觉得胖子还蛮好玩的，再选一只胖子好了。哎、欸，不要，我选疯猫。没有啊，你要给小乖玩。我、哦、要给小乖玩了，是吧 ？OK 啊，本来想要选疯猫的，那你可以先那个。干什么？哎、欸，那没办法取消吗？暗叉不是可以取消吗？我真是很难过。暗红色的。暗红色的。暗叉变成乱数了。哎、欸，他这一按就不能取消了。那先出去看看。红 X。那、欸、看不透这游戏、欸，怎么？这游戏就踢到我一下就死了。心机大战。对，就这个很在比赛的时候很嗨。小关，你要选这个。你要选这个，你要选帅哥就对了。对。好吧，那我就选一个头型，猥亵一点的角色。不过没关系，我已经比他好一点了，因为他刚刚都没有。哎、欸，这个是跳，然后这个是踩。然后我还赢他一下。对，然后如果你在地面弄的话，会先往后跳。我觉得我今天穿雷蛇衣也可以，你这个用这个就是往后跳，往后踩。这里也有穿雷蛇衣服，没有穿零件的。有，没有，这是往，这是在地面弄是往后，然后这个是踩，也一样是踩。好，然后 A 是跳，对不对？哎，有人都不教我，然后你少在那边等你有胸部，然后脸又漂亮一点。好，没关系，反正等一下就有人要剃头了。想抽。好，就直接选这个。哎，有选到。哇，赛亚人。选颜色，选颜色。看你要哪个颜色？那个。OK。哇，红猫老
板一个背影、啊，有点帅，风暴老板看起来有点赛亚人的感觉。真的真的，我故意选那个黄色头发。还下雨 ？S skill 那个耍尾戏啊！天啊！先练习一下。好。他在练习反打啦，你不懂啊？这个就是跳嘛，对不对？对，就是一个就是跳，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跳。啊！居然被爆头！很会的，来咯，我要晕哎，我还在晕，被爆头会晕，哦，被爆头会晕了，快点趁他去要他命，快点，啊，打波 kill， 卢比屌打卢比，冲爆头的节奏，打波 kill， 哎，我没有醒来的时候啊，怎么办？就是因为被爆头啊，一直被爆头啊，这边，快点，小怪很会嘞，啊，不晕了，会立回来，小怪终于找到，啊，被太低了，被太低了，谁叫你的命龟，对不对？让你气满，快哦！哎呦，啊，哎，哇，哇，太顺移，太顺移，顺移的，他有天分啊！我刚那一瞬间，我想说输了，哎，还有这个，好快哦！哇，哎，这只角色好强啊！太扯，这只角色也太强了吧！我的天哪，顺移是哪招啊？不行，我不想过去，快来趁他去要他命，快点直接过去啊！总是要抓到你一次，好不好？太屌了吧！对，瞬移真的太夸张了，好厉害啊！你输了耶！卢比被屌打了，卢比被屌打了。果然穿雷蛇衣服不能选风暴老板。你已经想好借口了，对，真的真的要玩。你敢信？卢比这次被屌打。对啊，你完全对啊，你好歹这不是快打没关系。他玩的是还蛮像样的。对啊，他看起来比我们都。比我们玩的都还好，比我们玩的都还好。他还把瞬移叫出来，对，有点屌哎，有天分有天分，好厉害，想要抢脚了，有天分。好，那所以我们现在进行到我们节目结束还剩差不多十五分钟哦，所以是不是该进行今天的重头戏了？怎么说？哦，十五分钟，因为我现在听不到导播的声音。OK， 我要问他们一下，该不会要哈罗那边要开始准备了吗 ？OK 了 ，OK 了。啊，这个剃度大会，我们每个人跟 Yolo 讲一句话，让他去当兵比较带有前途，一夜之间。这是九条五案。哦有啊，好开心！所以，我们今天节目最后一趴就是我们的 Yolo 剃头秀，鼓鼓掌！哎，还蛮错。希望我们 Yolo 当兵之后也不要忘记有我们快打这些亲友了。我不会在外面一边打电话等你的，连剃个头都要上直播把你记录起来。好 ，Yolo， 现在2000多人看你剃头，多好啊！真的啊，那 Yolo 剃头之前有没有什么话想说？先说个剃头感言，剃头感言呢、啊？想当兵、我想比赛。对啊，我希望这一次就22号的那个比赛，就台湾选手要加油啊！对，因为我不能去，少了 Yolo， 其实少了 Yolo， 其实你少了 Yolo， 就是八强名单少一个台湾选手，所以我一定有八强，你少在，我一定有八强、啊，我一定有八强，有信心。对啊，对啊，很可惜啊，原本讲感言又要变成在嘴了。对，我希望台湾选手加油啦！就是这一次的比赛，如果我有空的话，看现场应该可以。看一下吧，可以看的。对啊，如果有空的话，可能可以上去看。你不要把宪兵带来就好。对啊，出来之后后面跟着一队宪兵队这样子，也会恐怖的。OK， 我们的器材这边啊，我们的冠军宝座准备。好，我们请 Yolo 上座。Yolo。啊，哎呀，所以真的是一个人一刀，因为我。因为我看 LZ 被踢的时候好像这样啊，一个一刀。我好不想做啊！讲完都来，工作人员那个台风天还要来上班，郁闷很久了。工作人员超寒冷的，这样子给他弄下去，这样。哦，我的头发。啊，第一刀给我们的那个，给我们小象好了。我。哎呀，给我们师傅啊，名义上的师傅，眉毛上也是眉毛伸出来啊，眉毛。哎，不要眉毛，不要踢到我的头啊。
基本上是这样子嘛。哎，罗密欧专业的。哎，这个其实还蛮长的，要留这么多给他吗？哦，真的哦。要留这么多给他吗？得挡啊！不是给你把它这样夹起来。拿掉，拿掉就真的是没了，几乎没有。几乎我没有，我现在讲，我如果踢到这样下去，你可能还要再第一次，就是。哦，对了，当兵这么长，我跟你讲，大概多短你就弄到多短，好不好？不要全光就好了，不要全光，反正当兵也要很短嘛。啊，算了，我就头发嘛，我再长回来啦，我再长啦 ，OK 啦，再一年嘛，再一年嘛。啊，听到你好讨厌了，听到听到这声音他就受不了，真的好讨厌了，我要像按摩棒。第一次，哈哈变态，好刺激，哎呦，好刺激。我先想想看，我要从哪里。等一下，我要先拨一下刘海。最后的招牌，最后的招牌，最后最后的拨刘海，给他特写。最后的拨刘海，十次。最后的拨刘海，最后纪念拨刘海。因为我镜头那边，在那边，在镜头。对，最后这边对。最后的拨刘海，看到没？最后的拨刘海。好，大家要记得这一幕。好，好，赶快过来吧。啊。啊。夹子。夹子哦。不要弄痛我，不要弄痛我，拜托拜托。好，来，夹子要干嘛？哦，夹子，好 ，OK。不要弄痛我，不要弄痛我。我东西不会弄痛，好不好？啊，刘龙，放轻松。哇！哎，中间呢？只有踢到一部分。好，我在旁边给他跪一下。有没有那个？我只有看过那个人剪头发会补，有没有那个落魄胡子的感觉？我真的是很难过，我的眼角都泛泪了。我的眼角都泛泪了。他们别了。哈哈哈哈哈！今天节目就到这边。哈哈哈哈哈！哎，好，我还可以中分，我还可以中分。欢迎！你还是可以再补一下，因为他是颜值。尤罗，不要说我平常没有。他这个其实还留蛮多的，这其实还可以蛮多的。比如说还可以，就是他长度，他其实还蛮多的。哎，真的哎。对，其实还很长的。哦，我还可以拨刘海，是不是？很快刘海没有了，我们剃后面的刘海留给你。哈哈啊！我没有踢到底，我没有踢到底。他一次剃只会踢一点点。哦，这样啊，就卡住了，因为头发太多了。哦，对，所以要多撸几次他才。哦，没事，头发留那么长干嘛？纪念一下啊！真的啊，有你是去年就想说要当兵，然后就开始留了。对啊，是害我们节目流程有点干，你知道吗？你们可以先用剪刀剪啊，你知道吗？你看看你的头发哦，这很像在看胎毛的感觉。哎呦喂啊！做成那个笔哦。哦。哎，你如果会痛，要跟我讲。不会不会不会，其实不会痛，因为它是安全的。它离很远。哦。对。那是不是要把它往后推一点？没有，你在推它，全部人都不一样长了。哦，真的哦。对啊，你现在调整呢，它就踢起来全部不一样长了。比较长的剪掉会比较快。其实不用啦。真的吗？就最主要是你要逆毛推。哦，要逆毛。逆毛。哦，那从后面。要从后面推啊！哇靠！哇，来，那这个交给龙明好了。专业。不敢。哎，要一刀。你先划弄到它。不会啦，不会。这还好啦，这还好。他手滑。错边了啦！哎呀！谁弄的肉都隔出来？他说不好，怕手滑，然后就这样就要撸了。哎，正面对不对？然后再检查一下。啊，凉凉的。今天晚上过就很凉快。有感觉，哎，踢好多哦。好多。哎，很好。哎呦，我的头发。然后压着。哎呦，他压着他的头。我的头发。会不小心手滑。好专业。我的头发。好玩，哎呀，今天不好玩，找对了，哎呦，不好，哎呦，换你，好多，叶子总要动个一两刀啊，叶子不要客气，从这边，哈哈哈哈哈，那边你知道踢哪里啦？开始，从这边，走，我都突然觉得好好像变我们的玩具，每天都在呛我们，嚣张没有落多久，我堂堂的优柔老师。好紧张哦！哎 ，LZ 那个时候，通常到这个时候，他们一打就停了，我们还在停。我上拉，真的太惨了。都要拿剪刀先剪。对，要先剪掉一下吧。真的。哎，你是在帮家里的狗领吗？不行啊，我们现在实况进行中，一定要剃出来一个成果。对，不能剃到一半啊。没有，帮他剃一个好看一点的嘛，好不好？好。所以我们把那个拿掉，把它剃光光。我觉得
这样的节目流程是要把它全部都剃掉。你有要全剃吗？你可以不用全剃啊，不然我们就这样。我们现在这样子，我们结束也可以的。我现在就这样回家。没有，我现在跟你讲，你现在不全剃反而比较糟。哦，真的假的？对对，你现在不全剃，你反而会比较糟，相信我。啊没有，我是怕观众觉得无聊。我还有刘海，我还有刘海可以播。没有刘海要给你，没有要给你刘海。一点点刘海，可以先绑着。哎呦，应该去租一台刀，除草机之类的。除草机，头发太多了。哇，太多了是不是？对啊，尤其是 QQ 的部分。QQ 的部分啊，卡住了。小心小心小心！超级 Q 毛，我的人已死，但是我的毛是不会死的。留了多久？留了在20年。哇塞！20年，快打二代出来就开始留了。好玩哈！哇，一点都不好玩。突然，因为只是想要把你弄得好漂亮的头发。对，因为我想要把它弄得漂亮。他想要把你弄得好一点，然后下一个人动刀之后把它弄烂。有剪刀跟平。叶子还在做造型呢，真的是有点厉害，我感觉到有造型的 feel。可是小象那第一刀下去的时候，那再怎么造型都我觉得都没有。有啦，还是可以做个日本武士造型。日本武士中间开一刀，对，然后再绑往上绑。第一刀还不错。对啊。刚刚好的。有没有剪刀？有，感觉还蛮帅的啊。我这边看不太到，我这边只看到黑黑的。如果用剪刀会那个吧？剪刀会不会快一点？剪刀先把它剪掉，好不好？哦。好认真，他认真的，罗密欧有学过，先赶快剪，不然会拖很久啊。对，罗密欧是练过的。不要剪到我的耳朵。不会啊，专业的。罗密欧，我的头发。会不会剪？哇，罗密欧，你以后可以去当那个美容院的。他搞不好真的去过。我那个麦卡贝越来越有那种国际观了，有没有？国际美发沙龙。哎呦，我的头发，沙宣就在这里。美发团队。我的头发，又剪又剃。我就像那个设计老师在旁边跟人家讲说那个要怎么剪，然后 Yolo 就是指导老师，然后罗密欧就是首席。那要剪到什么时候？Yolo 的脸变大了耶。他的脸变大了，对。一直撸这，我觉得小象真的很怪，把那个没有平的撸一撸这样。哦，其实你不用剃太短的好处就是，因为你原本太长了，啊，所以你没有剃很短，大家也可以接受。啊，糟糕，我们把它剃短，它进去一定就要重新剃一次，就剃更短，因为这才叫有剃。啊，那没有，那进去至少不会那么痛苦啊，我觉得。哦，对，进去应该刷个两下就出来了啦。你要是顶着刚刚那一头进去，哦，那会痛死。痛惨了，会很痛。他因为他要赶时间嘛。哎，对啊，因为那个阿姨就直接让你给你直接用力撸啊。对啊，对啊，还是先在我们这边给大家玩一下。卢比人真好。对啊，卢比真的。因为我痛过啊，我痛过啊，我的之前是流的像动力火车那样子。动力火车有点夸张。叶子其实帮你整理蛮漂亮的。真的假的？看，真的感谢叶子。现在的败笔是我一开始第一刀的样子。等一下，你第一刀是很烂，是不是？对，我第一刀太深了，第一刀超深的，真的假的？太深了，非常完美的草皮哦。我第一刀还蛮深的，一个有层次的概念。对啊，层次有 Yolo 帮，Yolo 你有叶子帮你剪头发，要进去死在里面也没关系。真的，我闻到茉莉香味了，死在里面不要啦，我还要出来打一下快打五啊。可能他刘海把他剃一下。这个进去应该还会再剃啊，可是没应该还。哇，你后面还有一个角度給他。第一刀真的太深了，太深了，有点太。给大家 take 一下。还不赖啊，现在看起来。我这边看不到，我没戴眼镜看不到。有了，他剃完变帅了。是不是？看，我觉得有点帅。对，有一点出道了。有了，看看 ，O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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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ebut 了 ，debut 可以拍片。debut 了。那个去找一下山下，要不然取法号了吗？上梦下，你们不是平真法号空大，空大，每次大号大不到人。上空下大法号梦啊。OK， 我觉得今天有点冷啊，这边凉快了吗？我觉得有点凉了，我觉得是因为你原本真的很热，好不好？有没有觉得原本人气很有没有觉得清爽许多？现在人气比较强，有没有觉得阿 B 都是在找理由？有人气，我到阿 B 这个境界之后，我觉得人气有点冷了。因为阿 B 都是看这样子哦，应该没有刷这边吧？没有，我觉得
先整理一下。有哎、欸，有一点像英国哎、欸。那我们来欢迎韩国来的职业选手，世界冠军 ，EVO 冠军 ，EVO 吹雪。那刚好我也有很多角色，OK 的，台湾银博，台湾银博。叶子这把也修得蛮漂亮的，真的不错不错。对，就除了你第一刀是败笔哦，我知道。我觉得今天。我今天有女生在，真的太好了。万一今天的阵容是上礼拜那样子，完蛋了，完蛋了，真的是完蛋了。大家一定是随便撸一撸就甩了，就啊，剪不完了，然后就走了。啊，对，你加油啊！有女生在，真的太好了。这表示我们格斗界还是需要女性玩家的加入。虽然说这个有点凹。下次再教洛克胖，你就安心的哦，没有啊，洛克胖没有留长发，他现在没有留，你就安心的去当兵吧，安心的话哈，我到时候练一练，看能不能帮你去拿回来。我会寄明信片到举光原地的，然后每个礼拜我帮你修平啦，啊，你自己到时候再去找那个美发店，好啦好啦，现在看起来。现在看起来好多了，好多了，是很清爽，就是帮你修平。OK。我们最后要请哪一个镜头配合一下？对，我站这个位置。那一个女生，好。好，我们在节目进行到最后呢，我要这边要讲一个比较严肃话题，就是希望我们台湾政府在面对电竞选手的时候，可以给一个免兵役的那个优惠，补充12天啊！要不然说实在的 ，Yolo 正要起飞，然后就要对啊，我正要起飞，有点看到有点悲痛，坠机了，要坠机！不要以为我这样我就不能拨刘海了，还会觉得坠机。我跟你讲，我还是可以拨刘海，刘海永远存在我的心里。人家做梦都会梦到，哈哈，我的刘海啊，不要走！打赢了之后拨一下刘海，对，打赢没有东西可以拨这样子，有一阵子会这样子，我跟你讲。就像你平常戴习惯眼镜哦，你会一直想要推镜，你要推啊，我知道，我真有戴过，对对对，一定会有，都会有，都会有。就请那个，好，旁边好像还有点长。好，请哇超级有模有样的，哎，这个要收钱啊，真的，麦卡贝理发厅哎，真的真的，专业，就是帮你剪一个弧度。哪一天节目开天窗的时候，就找叶子罗密欧还有小乖，然后就看谁要剪头发这样，现在就可以理阿 B 了，可以了。哦，哎，我讲真的，真的，哎，不是，更像一个谁，你知道，一个港星郑中基，大家看看，有一点，还真的有一点像。我不愿放弃，却要故意默默允许。有没有像？好啦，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差不多就到这边啦。好凉，好冷啊！其实没有录得很好，你自己出去戴那个。对还好，他有戴帽子。对啊，就是。等一下，可能后面冲一下。你有戴帽子啊？有。对，我戴。哎，刚好出去外面下雨，穿个阿佩林，那个蕾丝的衣服有点像阿 B。有点像阿 B。有点像阿 B。今天就是剪了头发，谁都像啊。好，我们今天节目到最后呢，特别感谢我们的 Kingston 还有 HyperX 赞助播出啦。然后我们站在 Yolo 后面跟大家说拜拜。好，加油。好。拜五拍好戏，快低头，老马戏，下拜五见喽，下拜五见，拜拜。